1990年，俄罗斯科考队在地下岩层发现了10万年前的电子元件，只有头发丝的1/30粗细。科学家疑惑，难道10万年前人们就掌握微米级技术了吗？俄罗斯科考团队到乌拉尔山脉本来是奔着金子去的，毕竟这里地理位置优越，是盛产矿产的好地方。结果一位队员在采矿的过程当中发现了一块闪着微光的石头，以为石头里面有金子，于是就把这块石头交给了队长。结果队长也没办法知道里面到底是什么东西。为了搞清楚这些石头里面到底是什么东西，俄罗斯科考队的队长带领他的队员们又去采集了一些这样的样品，他们希望能将这样的样品带回去交给专业团队来研究。于是俄罗斯团队回去之后，就立马将他们采集到的这些样品送到了俄罗斯科学塞夫特夫卡分院。研究院里面的工作人员对着这些东西研究了很久，他们不停地用显微镜观察，最后观察出这些东西可能属于电子元件，而且最细的仅有 0.0025 毫米，为我们头发的1/30粗细，堪称微米级高科技。随后研究院的工作人员询问了俄罗斯团队这些东西来自哪里。科考队里率先发现这些东西的队员告诉工作人员，这些东西是在10米多以下的地下岩层发现的。研究人员惊叹道，这样深厚的岩层一般要10万年之久才能形成，可是按理来说10万年前的原始人类根本就没有办法掌握这样的技术。为了进一步搞清楚俄罗斯科考队发现的到底是什么东西，来自哪里，这些电子元件又被带到了圣彼得堡科学实验室。在实验室里，科学家发现这制造这种电子元件的技术介于微米技术和纳米技术之间，它们属于一种合金制品，里面含有铜、钼、钨、铍和其他许多未知的元素。一般情况下，含有这些物质的电子元件导电性比较好。圣彼得堡科学实验室的科学家们觉得这种电子元件可能根本不属于地球，它很有可能是从地球之外穿越而来的，但当时的他们也无法找到什么证据来证明这一点，于是这些电子元件就被封存了起来。直到10多年过去，拉斯维加斯国家原子实验博物馆展出了一架来自于罗斯维尔的一架飞碟，据说发现飞碟的这个地方刚好就属于乌拉尔地区，这就使那些被封存的电子元件的来源又有了线索。据说在1986年，在达尔涅戈尔斯克，有一天空中突然有一颗大圆球像流星一般飞驰而过，这个圆球长得就像是外星飞碟。坠毁之后，这个大圆球产生的碎片到处飞散，散落到了方圆好几公里的地方。后来苏联科研机构对这些金属碎片进行了研究，发现这些金属碎片的原子结构完全不同于地球，而地球上的金属可以被探测到，但是这些散落的金属碎片不能被探测到，因此很有可能这些金属碎片根本不属于地球，和俄罗斯科考队发现的金属元件一样，极有可能来自于外星飞碟。后来人们又根据这些金属碎片想到了通古斯部落。传说中，在一个大中午，通古斯部落上空白光惊现，然后整片天空就黑了下来。通古斯部落的黑暗持续了好几天。黑暗过后，人们在一个地方发现了一个大圆球，这个大圆球陷进去形成一个大坑，大坑周围还有很多小的金属球，这引来了很多好奇的人前去观看。但这些出现在大铁球附近的人都离奇死亡，死之前头发竟然全部掉落了。后来传说大铁球总是消失又出现，不知什么原因，通古斯部落的土地上也被覆盖上厚厚的冻土层。